到咋登录不上？你的网络有问题？咋又有网络问题？又有网络问题，咋回事？看着好着呢。这个啥灯？这个咋不亮？这个是啥？这个是啥线？不亮。这个线，这个线。啊，这个线是连这儿。好了，线接触不好，要不然给他把线一换算了。好了，登录了。线的事儿。你要不然给你把线一换算了。要不然给你把线一换。我这刚好拿了一截线，我就估计你这可能是线的事儿。你上我说你我说是我费用头有问题。光你这儿登录不亮，实际到咋不影响？到咋不影响？到咋不影响？关键我这进临时车我看，这个平板登录不了，没有办法给进口的临时车抬杆，月租车用户不受任何影响。哎呀，这线应该够长吧？然后就把这个拔了。喂，哎，刘叔，蓝色正看着。水晶头老化了，水晶头老化了，现在给它重弄一个吧，重弄一根线吧。没有拿扎带，没有拿扎带扎不成，就给它放一边吧。把线塞里面去。是抬个杆可以吧？可以。那你跟那边说一下啊，入口抬杆。202注意一下，这个是这抬下杆。好深。看抬了吗？202，我这抬起来没有？你上抬一下，刚才进个车。我抬了呀。那边没分。起来没有？起来没有？起来了。那就好，那就证明好了，把线给你换了。那就好了。俺家老公。一直进车间都能抬起来这地方，人都能起来吗？哎呀，到咋没坏？是这个显示屏上不了网。到咋没坏？关键是显示屏坏着，显示屏登不上了。那就给你抽走了啊。回家再收。这报废了，这线都已经干成干，用不成了。小农我也有啊。要有工具呢，我幸亏提前备用着呢，就害怕到咋有问题。行，现在好了。好，那我走，就我这，就跟我这就一扔了，算你头线这拔出来了。好，走了。这儿有垃圾呢，这儿没有垃圾的，那就撂了，不要了。走，小问题。